这首歌的歌名真不好取，因为歌词太多，马上就要发行了，我一直为这首歌的歌名纠结。今天真诚邀请屏幕前的你帮这首歌取个名字，写在评论区里，哪个点赞多咱们就用哪个名字为准来发行这首歌，好吗？谢谢大家。我明白这结果，叫此时起过，所以我很平静很自然就接受了，没有被迫，没有不舍，也没有闪躲，你说放手我就放手，我都听你的。我明白这感觉叫无可奈何，所以我很主动很自觉就配合了，没有恐慌，没有困惑，也没有纠葛，你说怎么那就怎么，我无话可说。我反而觉得这没什么不妥，不爱了多待一秒钟都太多，让我收回我的自尊，我的原则，余生我只想一个人好好活着。我反而觉得这没什么不妥。抖音